老潘，你给我站住！我就拿个篮子，时间怎么就爬上去了？你大惊小怪干嘛？这对于我来说不是小意思吗？来，吃个杨梅。是，你厉害，你就是孙猴子。来，先吃个杨梅。这红不拉几的，我才不吃呢。你厉害，去帮我把篮子载满。那你看好吧，我一会儿就把它载满。你给我小心点，别摔下来了。多少故事留下感动，谁能无悔，谁能无泪？爱恨交错，不停的轮回。老潘来，张嘴，再干好。哦，差一点，快！过来点。甜吧？不好吃。捏着。老潘来，给你，快点。哦。来得到吗你？来得到。哎呀，掉了。这是树梢啊，树梢上的被我们摘到了。来这。谁能看见我心里的泪？闻不到梅花开的香味，也许已经枯萎。还好我们下来的早，不然衣服都打湿了。是啊，这早上还好好的，怎么突然就下雨了？对。师好，这么深的杨梅，你打算烧什么东西给我吃？烧什么烧？我拿来做果酱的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你用这个杨梅烧菜，你烧不来。我烧不来，你会啊？哎，我还真会。你把红的挑出来，我现在就烧给你吃。来，给你，你挑啊，你烧啊。烧就烧，这有什么大不了的？够了。匆匆像阵风，多少故事留下感动，谁能无悔？叶红，来，你帮我烧个火。啊？还要我帮你烧火啊？对呀，你烧的火烧出来的菜才香呢。你可别把我的排骨给浪费了啊！那你放心吧，我的技术你还不放心啊？花谢花开，春去秋来，我怕等不到你的爱。又是雪花飘落的季节，谁能看见我心里的泪？闻不到梅花开的香味，也许已经枯萎。谁还在意我流下的泪？如果爱要让叶红，帮我拿下锅盖。这下好了吧？谁叫你跳那么高？这不刚好是你的那个高度吗？那给你盖上吧。又是雪花飘落的季节，谁能看见我心里的泪？闻不到梅花开的香味。咋啦？害怕煮坏啦？还偷偷看？就凭我的技术还能煮坏？瞧你说的，真的是。如果爱要让人心碎，我的心已慢慢化成雪，坠落在这世界。叶红，你尝一下。怎么样？好吃吗？好不好吃啊？你除了会问好不好吃，还会说其他的吗？是不是很好吃啊？
好吃好吃，要不我果酱别做了，先给你烧排骨吧。那不行，那不行，那太费排骨了。